你一定不敢相信，老六仅仅用一袋不要钱的玉米面就能拿下一头野猪。就在之前，老六发现了这条野猪走动的小道，于是在这里安置了一个摄像头，果真发现了一头野猪从这里路过。于是老六从家里带来了玉米面，打算在这里设下埋伏，偷袭野猪。红矿处就是老六设下的埋伏。你们觉得面对突然出现的吃的，聪明狡猾的野猪能上当吗？我们接着往下看，很快时间来到了晚上，一头野生二师兄来到了这里，给大家看看二师兄的反应。我操！可以看到，野猪看到面前突然出现的食物，也是非常的警惕。就在以为野猪打算离开时，不成想，一向胆小警惕的野猪居然舔舐起了地上的玉米面。野猪也是越吃越上头，越吃越靠近陷阱。等老六白天到来时，只见大树根下果然被逮住了一头野猪。好家伙，老六仅仅用一团不要钱的玉米面，居然就收获了一头100多斤的野猪。你们觉得老六是亏了还是赚了？